大家好，欢迎来到 AFR 频道，我是主持人吴明。今天给大家带来的是江苏评弹经典弹词《烤红》高清修复完整版。周应红，中国著名内地演员，同时也是著名弹词表演艺术家。1947年出生于浙江桐乡，1962年考入杭州曲艺团学习弹词，1965年加入嘉兴南湖评弹团，1981年拜朱雪琴为师，专唱情调。周应红擅长弹唱，嗓音明亮，力度较强，以奔放昂扬见胜，并排演长篇《岳阳传奇》《张桂英挂帅》《贞观天子》等等作品。欢迎点赞、评论、转发。好，请看正片。那呼啦一西楼，那夫人本知君心对，只为西厢与那真啊对泪。红娘子，他定于下集，今后思想泪。家法难用，你这鬼呀！红娘，她只说俺们与情啊几次，她无知的说大夫人。继续用红娘细细收容，那家里头定真挚，下的
来家婚姻安的水，生米里十岁有呀喜出意。送子们体谅，可说的话是情，空台上挂是水里，一众人后日决定的众人一并他很意。雷之人是对面下楼水，狗家红娘虽是被抓离，他应真本人呀落回对。不舍鱼，不舍水，千里跑来呀公里，一刷定义两相对，应谁一空谁美。生之本，生而不信是后根义。当头百位听许诺，今日公分你自句否认啊！我还许是你必还许，几句后别口飞起，上一大不知我泪。大不是世纪下周生哈子。他慢慢报应，平台对都的压力，他姊妹都是么色彩梨花，秋雨里。